到2022年的年底，全台湾机车的总数已经高达7439万台，比汽车加将近600万台。交通事故史上，机车的车祸更加是排第一。车祸的原因包括无照规定来让车、无注意到车前的状况、无照规定来倒弯等等。机车组排到交通乱象的罪名，但是同时因自身的安全冒真大风险。为道路的设计到驾驶观念，要安怎来保障每一个用路人的权益？交通安全的方向，咱共同来思考。不知道为什么反正他们骑很快，然后我就会觉得那种时候很危险。会很多人不打灯切换车道，很多时候都不知道他等下去哪里。所有的人都是超车，有点可怕。道路的设计会影响骑士，因为这种混乱的状况，然后会变得很容易生气。对机车主来讲，公不公平，可能我们都还不敢去想。安不安全这件事情，就是很令人焦虑。伫车路软来软去，甲机动车路边临时停车修正路了，伫身躯边驶真紧，摔着过去机车。这款叉叉叉的视线，甲紧张的心情，是台湾的机车族道路的日常。住伫邦桥的周选干先生，逐工往回台北市区上下班，因的交通方式就是做伙坐一台乌托邦。连接上北市的花岗桥，是因逐工必经之路，伫一个机车道，这桥倒摆人时速总超过60，快速过弯。自由修者形容这段路是前段比速度，后段比技术，人人拢是搏命的演出。来到台北市先市落车了，就选继续甲车流混战。红灯时，伊软过2台汽车的棚，进入机车的停单区。上下班时间就是本来车子就很多，所以大家就会想要尽量去压缩那个空间。每一个路口不是都会有一个待停的地方嘛，就是等红绿灯的时候的那个地方。我觉得那个东西它会让大家会觉得说摩托车应该要在前面，起步的时候会待在车子的中间，就我觉得反而对摩托车来说是危险的。车驶入中华路，惊险的场景随出现。落线道的大车路，就选直行伫头前中央的车道，记者对着后壁，瞬间和双边汽车包围掉了。那个公车要在北门站那边靠站，然后汽车要走中间或者是就是靠右边，等一下要右转市民大道，然后摩托车就是直行，你就会被夹在就是要走这种方向的车子的里面。汽车它很多车都不让，其实不会管你。台湾的就是这种交通状况很危险，它很需要高度的注意力。大家都会因为这种就是很混乱的状况，然后会变得很容易就是很容易生气，或者是很容易焦虑。在行车高风险的环境中，车祸是真个桥倒摆人的噩梦。2001年，周有选经过中华路的时，拄着后壁机动车超车，甲压着，伊当场倒伫涂骹，昏迷不治。我被撞到的当下，就是我是直接昏倒，然后就可能有人帮我叫救护车，所以我再醒来的时候，我其实已经是在急诊室，因为有行车记录器才知道说哦，原来是计程车撞我，不然我其实真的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迄摆车祸嘛，互伊捌遇到创伤后压力症候群。经过就是当时车祸的那个地点的时候，我会就是可能有点恐慌症发作，所以那段时间确实是就是骑车的时间很少，然后大部分的时间都是用捷运或者是公车。可是如果我要搭公车跟捷运，可能就要将近1个小时。那对我来说，就是但我为什么要多浪费这20分钟、半个小时来做这件事情？我自己觉得能够做的调试就是想办法，就是帮自己找一条最安全的路。有时候它是一种人被迫自我保护的状态，因为你在马路上就跟在战场上一样，你不骑快一点，你不去超别人的车，你不去做一些主动甚至带有攻击性的驾驶行为，你会觉得说，我就会是成为被攻击的那个人。
挂5坡的镜头是一个上路，阮带恁感受机车走的风险。记者经过街人路段、尖峰时段，车流量真大，机车伫外车道闪来闪去，增加真侪车祸的风险。眼前更加出现桥倒的人，有碰到2个警警，连要挖站的公车正面对碰，嘛无碰过。我觉得还是可以做一些设计，比如说我把路边停车呢，第一个跟公共设施带做结合，每隔多远呢，我把它挖出来变公车弯，就不会被对外侧车道造成干扰。乌多巴的车路和汽车包围，逼车甚至引起烧压，这是真侪桥倒的人真平常的恐怖经验。我们不可以容许一个车道内有一辆汽车跟一辆机车并行，这就会很多这种所谓的擦撞。我会希望它跟汽车之间的关系是前后的关系。那汽车如果想要超越前面比较慢的机车，你应该是变换车道。依照交通部统计，彰北地区桥梁机车事故为2017年开始，当年就增加，拢超过1000件。可能会觉得压力很大，是因为旁边的立体区隔的这些，像安全岛或什么，它比较高，道路我们可以再思考看看。但是我们又反过来说了，就是说，当他觉得压力大的时候，通常一般驾驶人速度会往下降。基本上他的速限就是根据他当地的这个速限的规定去走。路面补贴加水沟挂加标线，嘛增加骑乌多巴的风险。台湾标线的防滑系数，我觉得真的都太低。一些车你只要稍微碾到一下那个虚线，你就会觉得轮子滑了一下。上下班时间，机车道都很满，都很挤，你稍微滑了一下，你就撞到旁边人了。其实对机车主来讲，光是安不安全这件事情就是很令人焦虑。最近5年来，交通事故的统计，自用小客车的死伤人数，当年平均有16000多人；大型车致死的死伤人数是12000多人；机车包括大型重机的人数，一年平均都有36万人。机车事故的数量平均当年发生36万件，年岁是18岁到24岁，这就占3成。从阳明山的永德大道文化大学学生真实练骑着乌多摆，伫公车甲汽车之间的两节是因上下课的光景，拄着回归车流量更较大。骑机车就是为了便捷，所以就是通常会骑旁边，就是可能车子的旁边。那如果车子只要它有时候可能有些车子会突然歪掉，然后就会突然很靠旁边，那时候就有点危险。拍片过程中，采访团队去看到一件大学生桥倒摆裂残意外，原来是乌多摆要转过来时，去切到中堵致使裂残，加在后边无其他的车，才无造成严重的事故。你会怎么样？永利大道长有6公里，沿路拢真惊，弯弯弯弯。依照警方的统计，永利大道机车的事故一年平均超过300件，而且风险拢跟随伫这少年学生的身躯边啊。我觉得危险的可能是下山，因为像有些文化很多男生骑车都很快。20岁学生黄武竹，因为离边甲经济考虑开始骑车有3年啊，伊嘛累积出一套经验。下山的时候，轿车都会塞住，然后变成右边的那一条道路都是机车骑的，然后有些男生也有女生，但是大部分都是男生，然后就会骑很快，然后超车，然后我就会觉得那种时候很危险。有些汽车会比较不友善，他们就会按喇叭或是什么之类，所以就是要看后照镜，要时常就注意后照镜。如果看后面的车离你越来越近，那你就尽量往右边靠，让汽车先过这样。当道路的经验，大部分挖苦事件的累积，咱的少年人的性命定是拢伫个高风险中。年轻人的交通经验相对比较欠缺，而且在他取得驾照的过程当中，他也没有获得良好的教育，就是爸爸妈妈、哥哥姐姐、学长学姐教我怎么骑车，但他们的观念不一定是正确的，因为他们并没有受到系统性的教育训练。所以交通部这几年一直都在推动，鼓励大家去考机车驾照之前先受驾训的训练，考训的部分也会做加强，包括考试的难度会提高。台湾
的交通乱象伫国际上嘛是恶名远播，包括美国、英国等国家提醒民众来台湾游览，无论是伫车路还是上落车时，拢要注意有真侪转来转去的乌托摆。加拿大更加直接点名讲，台湾有袂少桥倒摆的人无遵守交通法规，违章急弄。而台湾桥倒摆外国人嘛，对台湾的交通感觉危险加混乱。我在学那个考试的时候，他们说我们要让人。我考过了后，我就是开始骑机车，然后我会看到路人，可能年纪比较大的人就是要过马路，我会听让他们过马路，然后发现后面的人会开始按喇叭。如果我这样的话，可能会更危险，因为后面的人可能会撞到我。我觉得台湾的机车很危险，在路上走很危险。我都觉得机车的速度很快，突然之间你左边又窜出一个，右边又窜出一个，其实还是感觉比较危险。机车族就是好像常常要注意有没有要带转，但是法规上面呢，我们要看的是蓝色的圆形的牌子有没有出现，但它又不在固定的位置。为了加强正确的驾驶观念，未少学者甲相关的单位将嚟研究道路设计全面改进，把车道宽度从原来的3.5米或者甚至4米宽的车道宽度，我们把它尽量缩小到3米或是3.2米。机车是能够维持前后的关系，而不要左右的关系。运用我们的标线来减缓车辆的行驶速度。台湾道路，尤其是市区道路的特性就是街廓短，号志多啊，所以你开快其实没有好处。应该汽机车都不要快，不代表会塞车啊，它可以运行得很顺畅。它可以让红绿灯控制可能更顺畅。面对无同款地理环境的道路设计，中央甲各地主管机关免怎兼顾品质甲安全。道路主管机关包括营建署、公路总局它当然就是发布了很多所谓的设计的原则，怎么样让第一线的这个所谓的工程师、道路设计者能够知道说，我今天这些原则没办法成就的时候，我怎么做取舍？我怎么去做优先的选择了那这个我觉得是要做一些沟通另外就是我们说这个 road audit 就是审计，我们也可以透过这个过程中定出一些规范。那这些规范可以变成一个 checklist， 方便第一线的工作人员是在执行道路设计的时候可以去这个检核啦。针对现行的禁行乌托摆车道加乌托摆两段式的道路，到底是保护整体用路安全？也是造成更较侪交通事故，各界议员需要建立共识。第3车道的内侧车道进行机车了那既然进行，你就不可能变到最内侧，然后你要做左转嘛所以搭配的这样的条件，我就要设2段式左转。我会设计一个所谓的偏心的左转车道，这是分流的概念但它不是摆运距去做分流，而是摆它的速度，摆它的形象。去做分流。问题在症结在台湾的车种就是非常的多，那通通挤在同一个道路上面。当前面的汽车在紧急刹车的时候，后面的机车能不能有足够的能力紧急刹车，在它的后面安全停下来，不会发生事故，就可能需要想清楚了。无希望好上路变成博性命，行人甲驾驶拢会使加淡薄仔动力心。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有可能是行人、骑士或者是汽车的驾驶。可是很有趣的是，就是当大家在不同的交通工具上面，或者是你是行人的时候，就是大家的脑袋就会换了。台湾的驾驶文化不太好方向盘后你就变成另外一个人就变成非常易怒那这个我觉得是我们从小从不好的驾驶环境里面所学出来的所以这个我觉得是需要大家反省反思，要做改变。身为机车大国的台湾，敢会当莫阁牺牲骑士的性命，摆脱机车乱源的恶名？改变用路的环境，袂使搁钱，更加需要你我共同面对，做伙去改变，让台湾更较安全、更较美好。